那我想上厕所啊，忍一忍好了。来，每集18964对话台北大，对话台北大叔。来，每集8964，你开麦。喂，你好，听得见吗？哎，可以。来，每集8964，你好。来，安几岁？哪里人？我是你要把 YouTube 声音关掉 ，YouTube 声音关掉。OK， 好。OK 啊，现在可以听见吗？哎，你说，安几岁？哪里人？是69年的。好，1969，对，我是想跟这个哪里人？哪里人？哎，你说。啊，美籍芝加哥的。好，芝加哥，好，芝加哥的大姐，好，你现在可以隔空跟台北大叔讲话，好，哎，不好意思，因为那个台北大叔他已经对话了，我看超过一个多小时了，所以就算了，没关系啊，你隔空跟他讲好了，好不好？好，不好意思啊，好，好，因为我就是听过几次这个大叔的讲话啊，我觉得有些他的这个资讯的收集还是比较片面的。今天呢他就讲了一个，就是说这个内蒙古人的就是就在学校教蒙古语的这个问题抗议，然后他就觉得中国共产党做法就非常压霸似的。是。但是我给他讲，因为他没有在大陆成长过，而且他也没有做一个少数民族在中国成长过。那我是这方面是亲身经历。我可以从我亲身经历讲一下，为什么就是说如果在内蒙古完全实行以蒙古语作为第一语言教育的有什么弊端。你是少数民族吗？我是少数民族，是回族。好，回族。 OK， 好，来，那你分享一下。因为我是回族嘛，所以我在上大学的时候和差不多将近500的新疆班的同学大学。当初这些人呢就有就是当初政府他们没有考进，就是没有正常的考进我们学校。那政府呢就给他们安排了一个新疆班。然后就是破格给他们就是5年大学制，就1年预备班，然后再4年大学。因为我们就共产党呢对我们这些就是属于伊斯兰教的这些有一个优惠政策，就是我们在学校的时候是我们有专门的食堂，就是回族食堂。那我就很容易跟这些新疆班的同学打成一片。然后我在大学毕业的时候呢，我就去新疆去玩了一个月。去找这些新疆班的同学。我记得我去了喀什的时候，我去找新疆班的同学的时候，他爸爸来跟我讲话需要找翻译。因为他们是维吾尔族，他们不能讲汉语。所以你就觉得这个就是他们维吾尔族如果不讲汉语，他可以在中国找工作吗？不行，他不可能在全部的中国找到工作的。对，没错。那就是说中国的少数民族里头有最大的两个伊斯兰教民族，一个是回族，一个是维吾尔族。为什么回族可以在全中国过得就是得风顺水的，为什么维吾尔族却不能这样？语言是一个最大的问题。OK。所以呢就是说他这个，因为他们在家里是可以讲维吾尔族的，维吾尔语的。但是这些人就是你出了社会了以后，你讲话都讲的没法跟人家沟通，你怎么跟汉族或者其他的民族做生意啊？你的经济怎么更发展起来？所以其实为了他们好了。是的，所以我觉得这个大叔的认知的话，只是看到那些人去抗议一些东西，我不知道他们抗议语言教育这个背景是什么。我觉得跟那个颜色革命也是有一定的背景的，这是我要讲的。我就觉得这个台北大叔的认知有很多是片面的。另外好像这个熊哥和台北大叔有一个共同，就是说共产党在前30年没做什么人事儿。这一点我是完全不同意的。因为我作为一个少数民族，而且我属于工人阶级那个家庭出身的嘛。所以呢一般来讲，而且就是说我们在国民党时期，因为我妈妈和我外婆家那个时候都属于国民党，那时候在我外婆的时候还属于中产阶级，但是就是因为国民党的这个恶政吧，所以我们家就是我姥爷就在39岁的时候就去世了，因为就是
就是吸鸦片嘛，因为那个时候一中产阶级的这个这种啊炫富的这个方式就是吸鸦片，所以呢，我祖父外祖父39岁的时候就去世了，所以我们的那个家族就从中产阶级跌入了赤贫，到我妈妈的时候上学的时候，首先她所有的姐姐都不能上学，因为没钱，只有我妈妈是最小的女儿，所以呢她能够上学，但她上学的时候，那还是共产党啊执政了以后她才有机会上学。OK， 然后那个时候我妈妈也是很穷的，上学的时候那穿的鞋都没有鞋底儿，那个时候你就想想我家有多穷，但是就是共产党，我说实话就是我妈那个时候就是临着上学她就跳龙门嘛，就是她觉得只有上学她才能走出她贫穷的那个故乡，然后她就是因为靠她因为家里穷她就没办法上大学，然后就上了中专，就能够早一点拿到工资补贴家用，那最后她就我妈妈她没有上大学的遗憾吧，就是让我和我弟弟全部都考到，在80年代全部考到重点大学，然后呢就是说共产党的一切我觉得是他们成功的，就是让我们这一代在一个赤贫家庭出来的人可以考入重点大学，然后呢成为中国的精英。因为我在出国的时候，我差不多是中国为数很少的可以买得起房子，94年可以买得起房子，而且当时我曾经的工资是一个月1000美金，在94年，就说我是中国少数的精英的，对，所以从这点讲的话，我觉得我的成功就是共产党的杰作，而且我到美国来也可以，也是一样，就是我也觉得很成功，所以我和那种皮花那一代是不一样的，因为皮花靠一个这个工资差到中国去躺平，我在美国就可以躺平，所以呢我需皮花到中国去找存在感，我不需要，我在美国一样有存在感，所以我觉得皮花那种人，只是我不知道他的到中国那个目的是什么意思。好，另外一个就是说这个香港这件事情我也简单讲一下。好，因为我在2019年的时候年底的时候我去了香港，就是为了看看当初香港在这个反送中以后就是对香港的摧残有多大。然后我去香港接待我的朋友是一个牧师，因为我是基督徒嘛，所以我们三十多年的朋友，我们在12月份在香港吃饭的时候，我的牧师朋友非常支持共产党，他觉得做的一切都对的，而且做了晚了一点，然后呢，我们吃饭的时候，他就说旁边的人都是属于那种，就是比较那个暴力的那些愤青，所以你就可以想想，不是所有的香港人都是支持什么这个就是那些所谓的就是反送中的那些人，真正的香港人不支持他们的，我和这个台北大叔的这种区别就是说我们的同温层不一样，所以我们对这个对中国的认知也不一样，我觉得台湾对于中国大陆的太多的是一种被恐惧所洗脑的，因为大部分的中国人，我讲的是大部分中国人，而不是大部分的小资中国人，因为我的家族整个还是在中国属于中下层阶级，只有我和我弟弟是属于精英出国的，我知道这些我的家族都受惠于中国共产党的这种统治的，所以呢，我因为来美国以后是学社会学的，我所以对新闻的看法完全都是不一样的，因为新闻只是疑点，但它不能带面，真正的要看一看60%到80%的中国人的需要是什么，60%到80%的中国人不需要这些白纸运动的小资的那种诉求，因为我这么多年3年以后我一直都没有机会回中国去看我妈妈一个人住在中国，我都最近非常担心，就是我没有办法回中国去照顾我妈妈，我非常担心她能够就得了染病了以后我没办法去回去，我觉得这3年我妈妈没有生病完全是受益于中国的这种政府的风控政策，我很感激，因为这3年如果我妈妈出了什么事情我是没有办法赶回去的，所以从这一点就是我的
我的看法是代表一部分中国人，甚至可能是大部分中国人的看法。嗯哼。但是就是说像什么皮花呀，或者是就是台北大叔在国内那些同温层，他们并不代表大部分中国人的市场，就是看法。嗯、所以呢，我觉得如果台北大叔应该想一想，大部分的中国人并不恐惧中国共产党，嗯，只有少部分的中国人才恐惧中国共产党，嗯，而且这少部分人和台湾的那些整天反共的人是一样，当初在国民党统治的时候，中华民国的时候，他们根本就没有把大部分中国人当作人，嗯，因为有一次我看过一个美国一个纪录片，当初是一个加拿大大使的女儿，就讲到当初国民党的情况下，他看到路边有很多那个大陆的，就是中国人在要饭，就是露宿街头。他对台湾的他对国民党的军官说：“啊，我觉得我都感到这些为你们中国人感到难过。”那个国民党军官说：“我们根本就不把他当作人。”嗯，从这一句话就说，只有共产党把中国这些中下层阶级的人当作人。嗯，他国民党代表那些人根本不把中国就是底层的人当过人，这就是共产党和国民党的区别。嗯，而且这就是为什么49年，大部分的中国人帮助中国共产党拿到了中国的政权。嗯，中国选择了社会主义制度，台湾的一部分人还是选择资本主义制度。嗯，中国大陆和台湾是两个，就是和美国一样，一个是苹果，一个是橘子，两个是不可以比的。你不要说橘子是什么恶霸或者什么，反正就是香港台湾大叔那种描述，我觉得是就是自己站在自己的立场去评价另一方面的人，我觉得是他是以小人之心度君子之志吧，我这是我的意见。好，谢谢你啊，这位这个在芝加哥的美籍回族的这位大姐啊，谢谢你的分享，尤其是那一段就是关于少数民族的这个啊，我觉得非常有意义啊，谢谢你啊，谢谢你 ，OK， 谢谢，好，拜拜。好，来那个线上网友，如果你们还没订阅我频道，欢迎你们订阅我频道给我支持啊，帮我订阅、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好，那我今天的直播就到这边了啊，欢迎大家那个荧幕上面扫码扫我读书会的二维码啊，大家可以加入我的读书会，我每个礼拜都会录两本有声书啊，那让大家用听的就可以读书啊。我忘了打广告，每次都这样啊。好了，那今天的直播就到这边了，快播了5个小时，我要睡觉了啊。祝大家有个愉快夜晚 ，Everybody have a nice dream. OK, goodbye, good night, 拜拜。